激荣我们这样的创作团体，年轻人再次来点掌声。好，今天是星期天，虎哥跟虎弟浮选的第二场行程，从早上内湖现在到基隆了。基隆那预告下一场我们会到瑞芳。第一首是练习嘛，对不对？第二首是要出征，我现在要出征哈。哎，也欢迎我们在座的雄青哦，跟着一起热身哦。来，我们欢迎于碧芬老师，还有几位土风舞老师。我们现在在基隆在地最年轻的女孩们，国民党提名，再给我们年轻女孩来点尖叫，可以吗？Oh, shit.
下一场我们会到瑞芳跟韩市长合体，下一场会到瑞芳。谢谢。我们国民党立法委员提名人李永，那我们这一次真的是贵宾非常的多，我们尽量的让唱名到每一位朋友们都。哎，我们韩国瑜的办公室代表谁来的？你知道吗？谁？来，老师请说。网络非常有名的 YouTuber。好 ，YouTuber 哪一位？笑脸一枚，一定认识他，虎哥。虎哥是谁？谁是虎哥？周琦。虎哥周其伟是 YouTuber， 虎哥，哎，我们连我都惊讶，我都不知道他是 YouTuber。他现在脸书也很会用哦，时不时这样贴一篇文章出来哦。好，我们等一下成立大会开始，我就会特别再介绍我们的。那我就是 YouTuber 后面的中亚里。看到我们来安乐区的三发，你发我发大家发的余生发，欢迎欢迎。黄初伟你好，还有这一叠，可是我们这一叠我们要慢慢练吗？可能要拍摄哈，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要程序要进行的顺畅。我知道大家都非常的支持哈，是，但是我们有机会再来。等一下我们扣档的时候来一一的唱名介绍，好不好？那接下来呢，我们的这次成立大会就要正式的开始了。那等一下我说开始的时候呢，大家最热情的欢呼，好不好？那先把你的国旗放在空中，来准备喽！韩国瑜、宋伟立、基隆联合竞选服务处成立大会，大会开始，奏乐。感谢我们今天所有与会的贵宾们，以及莅临我们所有的街坊朋友们，一起来支持我们的韩国瑜以及宋伟立。对，我们的庶民福祉，让来一个，向来一个，向来一个，宋伟立，庶民福祉，向来一个，宋伟立。好，当然只靠宋伟立一个人是没有办法的。是，我们首先要在这次的慎重的介绍我们。基隆韩国瑜、宋伟立，基隆联合竞选服总部的辅选干部。首先要介绍是我们竞选总部的主任委员蔡旺廉蔡议长，欢迎。竞选服处的总干事谢国良，欢迎。总会长徐少平，欢迎。还有我们市党部的黄希贤黄主委，欢迎。还有我们竞选总部的总指挥许清坤，欢迎。总策划李博元，欢迎。哎，老师怎么样？还有很多，我们一定要先知道为什么要选宋伟立。是，那要请到重量级的来。没错，首先就要先欢迎谁，老师？要欢迎我们竞选总部的主任委员蔡旺廉蔡议长。欢迎，欢迎我们蔡议长。
猜一猜。今天是我们国民党提名总统参选人韩国瑜及基隆市国民党提名立法委员参选人我们宋伟立联合服务处的成立大会啊，小弟我在这里非常惭愧啊啊，先上台致辞。其实今天来的贵宾非常非常的多，包括我们韩办来的，我们虎哥，我们中央党部来的很多的贵宾长官，我们现场我们黄主委，我议会的所有的党籍议员同仁，包括我们杨秀玉议员也到场，还有我们啊顾问团的我们张琴市长、张团长，我们徐立伟、徐后援会的会长，啊，真的没有办法一一称呼。加这里长，加这社区理事长，今仔日因为地点的关系，受限地方的这个容纳程度太小，所以今天人满为患哈，也造成我们这边有一些地方上的交通不方便，非常的抱歉，辛苦我们一些警察人员以及我们很多义警来协助我们现场的这个啊交通维护。今天是星期假日，今天天气非常的好，来挺宋伟立的好朋友，今天真的是爆场，因为家人就是这款所在，家人不够有真适当的所在来容纳很多的人，除了六合停车场，可是六合停车场今天暂时不用，今天暂时不用，咱明天再来用，明天再来用，明天再来大车拼。坐这个贵宾，原谅我都无法度一一各个在座各位称呼啊。首先，伫遮代表韩国瑜，代表咱宋前议长宋伟立候选人，跟大家说谢谢，谢谢大家愿意牺牲这个宝贵的假期，这么好的天气，这么好的时间，然后有的从七堵、从暖暖、从安乐各区都搭车来到现场，最主要今天是要来鼓励我们、支持我们宋伟立能够顺利在大家的支持爱护之下能进立法院，大家说对不对？对。因为今天韩办虎哥在场哦，我们主席的夫人也到场了哈、哦，主席夫人，到场。因为现场有虎哥，有很多名嘴在场，所以也不容许我在这边做非常冗长的陈述跟表达，但是有一点很重要的，我要在这里跟各位呼吁，韩国瑜一定要让他进总统府，好不好？韩进总统府好不好？送进立法院好不好？好。因为其实真的心里有很多很多的事要跟各位共同勉励，要跟各位报告，因为今天真的是贵宾如云啊，我在这里做一个开场，
最主要就是提醒，然后引导大家共同学习努力。基隆是台湾头，基隆家人是台湾头，台湾头若点袂光，后壁阁落去就介危险。家人头就要做予人看，基隆要耀香，先把它点亮起来，把基隆做一个全省23县市的这个领头羊。所以今天非常感动，也非常敬佩所有的这些乡亲父老，所有的贵宾不辞千里然后来到我们现场来帮韩国瑜加油，来帮宋伟立加油。宋议长曾经跟我在议会同仁，当了十几年的好同仁。宋伟立他在议会做议长的时候，把我们的议会透明度展出我们全省所有的议会龙头的透明度，透明度在转向第一名。大家都知道议会所有的议员在做什么事情，市政府在做什么事情，这是宋伟立在这的时候延续经出下来。宋伟立虽然我曾经不做会过，曾经也不奋斗过，曾经也不竞争过，但是宋伟立大人大人，非常的度量非常的大。我曾经跟他竞争过，人家说兄妹竞争啊，各自努力，差一点点，让我侥幸能够先得点。这点哦，一将来不把万谈回，一将来不把万谈回，也没有什么恶言相向，然后房间里面绝对没有一句不好的消息，所以今仔日已经对咱国民党提名。代表家人市来参选立法委员，我小弟我绝对义不容辞，绝对要站出来，希望把他送进立法院去。大家讲好唔好？好像给我十分钟的时间而已，我不能再讲太久了。再一次谢谢大家能够拨空来到我们现场。给我们韩国瑜、宋伟立加油！让我们明年的1月11号，韩国瑜一票，宋伟立一票，中国国民党一票，好不好？好，好，好，好！谢谢大家，祝福大家，大家心情愉快，心想事成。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所交代的，是要运用这股透明力量来为我们基隆发展争福利，好不好？好，用透明力量点亮台湾头。好，哎呦，接下来也要继续欢迎我们其他的辅选干部了。来，没有，我们找一个YouTuber， 哎呦，虎哥，虎哥在哪里？虎哥，我们韩国瑜的代表虎哥，我们要先欢迎我们的 YouTuber 虎哥上台致辞了。欢迎虎哥，拜托，谢谢大家好。欢迎，容许我在开始讲话之前，先介绍另外一位非常重要的贵宾，就是我们吴主席的夫人。欢迎，谢谢。主席夫人稍坐一下，您辛苦了，说话哈。您辛苦了哈，各位，今天蔡英文宣布了他的副手。就是做台独的谁？赖清德。所以我跟各位报告，这一次的选举就是捍卫中华民国跟消灭中华文明国的对决，对不对？对。所以我们要捍卫中华民国，对不对？对。要支持韩国瑜当选，对不对？对。让蔡英文、赖清德
名单下架，好不好？好，就这么简单。各位看到宋伟丽，伟丽啊，你辛苦了，辛苦了，最近看着瘦了一点点哈。各位，我们立法委员的选举一定要投给中国国民党。各位知道为什么？因为最近我们对于民进党的立法委员，我们做了两个比较。第一个比较就是你有没有监督执政党。各位看到蔡英文立了许多的恶法，编了许多胡乱花的预算，然后许多的错误政策。今天在立法院的民进党的立法委员，没有一个立法委员站起来监督，全部为虎作伥，所以让民进党蔡英文把台湾搞得经济这么糟，对不对？治安这么差，对不对？司法这么乱，对不对？人心这么乱，对不对？下雨这么坏，对不对？各位，这样的总统蔡英文，大家一起下架的好不好？当然，这些为虎作伥的民进党的立法委员，当然要让他下台。要让他下台，唯一的办法是什么？宋伟丽当选，对不对？国民党的部分区立法委员大获全胜，对不对？最近，虽然对于部分区的立法委员，大家有许多不同的意见，可是我要跟各位报告一件事情。民进党的部分区立法委员是他们少数人决定的，是派系分赃的。国民党的部分区立法委员是经过民主的程序，由中央委员代表所有党员去一票一票投出来的。所以经过这样民主的制度产生的部分区的立法委员，比蔡英文跟民进党派系操纵出来的立法委员，各位是不是要选中国国民党？我告诉各位，中国国民党是走大路开大门，中国国民党是要捍卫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国民党是要做什么？是要让我们所有的国民能够有一个光明的未来，能够安定进步跟繁荣，对不对？所以在这里跟各位报告，总统选给谁？韩国瑜。立法委选给谁？宋美丽。不分区立委选给谁？报告完毕，谢谢，谢谢，哇，谢谢虎哥，很有道理，重量级、重炮级的，真的，谢谢虎哥，真的，您站在台上，整个气势凌人，而且字字铿锵有力，讲到很多人身贴，非常贴切，果然没有错，虎哥他自诩是国民党的汤科，是，跟大家报告，这个瑞芳这一场活动结束之后，其实我们现在在场的人，到场的选民虽然有受限，是我们但我们隐形选民相当的多，没错。那直播我就先关掉，拜拜。